宽粉、肥牛，啥子都在这一口的金针菇。嗨，各位，又是我呀，我回来了。我们今天自己弄的冒菜，上次我不是点那份冒菜吗？这次我自己弄的，里面弄个宽粉，这个，金针菇、肥牛，还有点蔬菜，然后还有两根烤肠，下面是一包火鸡面跟一包那个百香的老母鸡汤面。话不多说，来给个特写嘛！宽粉、肥牛，啥子都在这一口的金针菇。哎呀，火的差不多。里面放了芝麻酱，我相信肯定很香。好香啊，兄弟们！肥牛、毛肚、面、绝配，还有金针菇。枸杞桑葚茶，哇，太爽了！我们放了很多调料，还放了芝麻酱，所以现在看起来真的啊太香了。